所以我们现在呢，好，来开始我们进行我们的第二单元的部分啊，第二单元的部分，今天跟大家讲到未来与生活哈，未来与生活，好，也就是好，最主要是探讨未来的意义啊。好，我们首先呢，好，那么上个礼拜呢跟大家提到过，好，那么什么是未来学哈？那既然是未来学，我们就会研究未来啊，好，重点是好未来它存不存在的问题啊，好，它存不存在的问题，好，如果它不存在，我们又如何去研究它呢？当然，好，我们在研究未来学的研究上面，我们有很多的方法哈，基本上跟社会科学的研究法啊还是会有相关的啊，好，也就是比如说好趋势外推法，比如说成长曲线哈，那么这一些也都是借助社会科学的研究法啊，好，那么当然我们另外还有这个未来学比较强调的，比如说 scenario 好，未来的情节，对不对哈？我们会描述各种未来的情节，我们也有矩阵交互冲击法，对不对？好，那么呢，当然我们还有所谓的 CLA 的研究法哈，那么这有甚至于 CLA 的研究法基本上是在未来学里面哈，好，那么它比较强调的啊。好，那当然还有一种三角法啊等等各种不同的研究法啊，好，那么啊基本上如果我们说哦未来学，它基本上是有两大好研究法的系统，一个叫做探测式预测法，就是我们了解好以后到底我们的环境变化会怎么样子啊，比如说刚才像提到的这个趋势外推，比如说成长曲线，对不对啊，比如说我们会用类比法啊，我们同学有没有注意到一个啊什么民航机的航速会跟什么会有关系？各位知道吗？民航机的航速会跟什么会有关系？当然你可能可以告诉我发动机啊很多种方式嘛，对不对哈？就最主要是跟战斗机会有关系，因为我们绝大部分的机会都投注在哪里？都投注在先投注航空器的部分，先投注在战斗机上面，对不对？好，战斗机有了啊，有的这个怎么样呢？好，有了改革了以后，然后就会应用到民航机上面，对不对？水力发电的电量跟什么会有关系？跟它的那个发电机会有关系，对不对？发电机的变化就告诉我们，水力发电的变化到底是如何，对不对？所以我们可能可以，这个就是一种所谓的类比法哦。好，那我们也把它这一些都认为是探测式预测法，让我们了解以后好的可能发展的方向到底是如何哦。好，那么另外一种叫做规范式预测法，规范式什么叫做规范式预测法？就是说，好，我们好先知道未来会如何，或者我们设定了一个未来愿景，设定了一个未来的目标，设定了一个我们未来要达到的一个目的地点，然后拉回来以后，从现在找到达成未来的途径。好，那这个部分，比如说像我们会用关系系谱法去进行，我们可以用矩阵交互冲击法，对不对？好，那么呢，好，我们也可能会用好一些情节描绘，让我们知道以后的情况是如何拉回来。我们就可以去设定目标，好，然后我们就可以设定策略，对不对？我们可以设定计划，我们可以有执行方案，对不对 ？OK， 好，那这就是一种规范式好预测法。当然还有一种叫做 Delphi method，Delphi method 的德尔菲法啊，德尔菲法可能可以用在探测式预测法，也可以用在哪里？好，也可以用在规范式预测法。当然也有模拟法，比如说啊电脑模拟，对不对？我们可以丢了很多的数据，看它以后发展的情况到底是如何，对不对？好，当然我同样的，我们也可以拿来做规范式预测法，也就是说透过电脑的模拟，我们可以知道以后的战争情况会是什么样子，我们以后的发展情况到底会是环境的发展情况会是什么样子，对不对？好，这个就是一种好使用的这一种什么呢？好，电脑模拟法。好，那大家也都知道，好，我们啊军队常常会有所谓的师对抗，对不对？好，师对抗就是一种什么游戏法，了解吗？从这游戏法的过程里面，我们可以找出可能未来面对的一些困境或者是面对的问题吧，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各位同学呢，好，从这个角度来看，好，如果说好我们想要去了解未来以及呢实现未来，
在这个过程里面哦，基本上我们不是很科学可以知道，但是好，未来它基本上是什么存在的。除了上我们好，我们上一堂课我们跟同学提到啊，好，就是未来存在在哪里，好，在今天的年轻人，在今天的小孩子身上，我们就可以看到未来以外，好，未来也怎么样呢，存在在你的心中，对不对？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个未来嘛，对不对？好，你渴望以后过什么生活，对不对？你可能是好，希望成为以后一个公司的很有名公司的跨国公司的 CEO， 对不对？你可能成为一个希望成为一个很有学问的一个学者，对不对？你可能成为一个医生，你可能希望成为一个企业家，对不对？ OK， 啊，当然你也可能啊成为一个实习的工作者，可能作为一个 volunteer 啊志工，对不对？ OK， 好，那么好，这个都是存在在你的心中，你也心中也会去想到说，好，我以后要过怎么样的一种生活嘛，对不对？家庭生活，对不对？ OK， 好，所以呢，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同学呢就可以看到呢，未来他在经验里面哈，它是不存在的，但是我们可以去用什么，用推演的方式，我们还是有好相当程度的科学性，对不对？好，它不是很科学的可以知道，它不是很确定说一定会是如何，为什么？因为在发展的过程里面会有不同的变相，对不对？我们了解好，在所有社会科学研究里面有一个动态研究，对不对？好，任何一个情况都是会改变的。好，那么未来学有一句很重要的话，好，就是未来学在做预测的时候，就是要让它的功能就是在让预测的结果不会发生。注意这一句话，这句话很重要哦。预测就是使得预测的结果，好，不会发生，了解吗？好，或者是在改变预测的结果。好，要更严谨的说，就是在未来学的预测，它的功能就是改变预测的结果，了解吗？哈，好，也就是说，当我们知道，好，当我们预测可能是在2070年的时候、2030年的时候、2050年的时候，好，我们环境可能会有什么变化，对不对？是吧？哈，好，然后呢，我们从现在去改变它，这就是未来学的功能，未来学的期待。好，所以未来学，好，另外有一句话，未来学最低的渴望是在干嘛？好，是在改变决策，了解吗？好，错误的决策，好，我们呢，好，去尝试的去做调整，好，正确的决策，我们让它是更好，了解吗？哈，所以呢，未来学又有另外一句名言，叫做什么？未来学是一种早期警报系统，好 ，early warning system， 了解吗？哈，它提早告诉你以后会怎么样，然后你就去改变它，所以预测到最后没有，未来学里面预测到最后没有发生，并不是预测错误，而是我们怎么样透过预测去怎么样呢？去实现我们渴望的未来，了解吗？哈 ，OK， 好，所以呢，好，未来基本上是怎么样呢？好，它是存在在我们的心中的，它存在在意象，它是以意象的形态呈现的，它是以希望用渴望的方式来呈现的，当然。好，有一些人可能会认为说，好，未来哈，它基本上它是不存在的。为什么？当然，你从经验主义的角度来看，它是不存在的。所以，如果你怎么样呢？坚持经历跟经验，好，那么才是对，才是正确的话，好，那未来可能它是不存在的，因为你是经过了以后，你才承认它的存在嘛，对不对 ？OK， 好。第二个呢，好，如果你对未来缺乏认识或自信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你就会认为未来是不存在的。就好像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年轻朋友，他在学期间，你问他未来怎么样，他说我怎么知道，对不对？哈，我毕业以后再说啊，对不对？哈，因为毕业以后的环境在变，我怎么知道？哈，其实未来透过科学的方式，我们是可以怎么样？可以约略知道它的可能发，它发展的可能取向到底是如何的啊、哦、？OK， 好，那么呢，所以呢，哈、哦，你如果说对于未来缺乏认识，好、哦，或者是对未来缺乏自信，好、哦，在这种情况下也会认为未来是好、哦、不存在的。另外还有一个可能性，未来为什么会认为不存在？是因为呢，未来有太多的可能，所以你就会认为不存在。了解吗？哈，因为我不知道如何去做抉择，所以在上一个单元里面，我们不是跟各位提到吗？
未来是多元的未来，而且未来是可抉择的，对不对？好，你可以依照你的意志，依照你的价值，依照你的观点，依照你的渴望，啊，去选择某一个未来嘛，对不对？好啊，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好，如果你是这样想的话，那未来它就会是存在的，对不对？因为你值得你去努力的嘛，对不对？好，但是你如果觉得说我在这里面我不知道如何去抉择，你会发觉啊，那么宽广的未来，我怎么知道我到最后啊，那么会在哪里呢？对不对？好，这个怎么样呢？人海茫茫，我不知道啊，那么会在哪里？好，前途茫茫，我不知道何处是归程，对不对？好，那你在这种情况下，你会发觉你的毅力、你的耐力、你的创造力就不存在了。好，你的努力的动机也会怎么样？相对减少啊，哈，所以好，你会发觉很多成就的人，他基本上他都有一种渴望，他就我以后要怎么样，我就朝那一条路好努力的去做，怎么样去做规划，然后呢，同时去执行，对不对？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各位同学呢，好，你就会发觉他未来他存在吗？他是存在的，但他不是很科学可以知道的。从另外一个哲学的意义来看，我们各位可以看到呢，其实好，我们要研究的，好，研究过去当然可以从过去的这个岁月里面，过去的记录里面了解，我们不要再犯同样的错。但是更有意义的是什么？我们要研究未来的岁月，了解吗？好，事实上，好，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真正努力的都是在怎么样？都是为未然，而不是为已然，了解吗？好，今天比如说，好，我们可能好，我们可能因为好土石流的关系，因为好环境的某一些关系，所以造成了怎么样呢？好，我们环境的破坏，对不对？然后政府呢提出了很多的政策，或者是很多的规范，对不对？好，那个不是弥补过去，我们从某一个角度来看，不是弥补过去，不是恢复过去，而是什么？我们是在创造一个更美好的生活环境，或者是更美好的一个怎么样自然环境，对不对？我们保护动物，好，我们没有办法让那些死的动物再复生嘛，对不对？但是我们可以使得那一些极濒临绝种的动物，它可以再繁衍起来，可以让这个世界更加的活泼，对不对？那个是不是未来？所以我们同学呢，好，在这种情况下呢，好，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事实上，我们最主要是要过完剩余的未来的岁月。那所以我们研究那一个部分是比较有意义的啊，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真正努力的，其实都是在为了未然 ，OK， 不是为了已然，对不对？好，那么呢，我们好过去常常被教育都是从经验好传统里面去做学习，事实上，我们应该要真正的教育，今天的教育应该是要怎么样？好，应该要告诉各位，好，未来的社会变迁到底是可能是如何，对不对？好，然后呢，好去协助同学去塑造你未来的中心角色，对不对？好，然后呢，好提供给同学具备有怎么样面向未来的基本的认知跟能力，对不对？好，这个样子的话呢，好，我们觉得说这样的一个教育才是一个怎么样，才是在一个不确定性、不稳定性、不连续性的过程里面，我们应该所进行的一个教育的过程，了解吗？几乎所有的课程，不是只有未来学科，所有的课程应该它在里面都要加上了什么？加上未来的元素，了解了吗？好，不是只有教过去到现在的东西，好，同时也要好让同学去学习未来哦。OK， 好，所以呢，好，我们未来学里面呢，好，非常强调的是，好，我们应该要强调，好，我们怎么样呢？好，我们其实是生活在未来，而不是生活在现在，更不是生活在过去，了解吗？过去我们绝对回不了过去的，对不对？同学，你好，你常常我们在图书馆上面都会看，图书馆的墙壁上面常常看到，假如我是大一的新鲜人。但是你绝对不是大一的新鲜人，因为你已经大四了，对不对？好，所以你不可能再回到大一。你告诉我可以啊，我就重考啊。好，那到底那是少数不是多数嘛，对不对？所以我们不会回去过去。好，你今天所过的所有的生活，好，其实是你过去所努力的未来。好，所以今天你的生活方式啊，可能你
你念的科系，这也是你过去努力，无论你喜不喜欢，这是你过去努力的未来，对不对？所以你今天所要努力的是什么？是要建构你的未来的生活嘛，对不对？所以你今天所思考的都是未来，你今天所做的都是为了什么？未来。所以我们用了一句话叫做，我们不是生活在过去，也不是生活在现在，其实你生活在未来，了解吗？好，你所有的生活指标，所有的方向全部都是好指向未来，对不对？所以同学，你今天所做的事情都是为了现，只是为了现在呢？为了弥补过去呢？还是为了未来更好呢？当你想到说我你要过完未来的岁月的时候，当你发觉你所有的动作应该是好在指向未然而不是已然的时候，在这一种情况下，好，你是不是好应该要怎么样？好，应该要有一个未来的事实，也就是一种未来的愿景，然后朝未来去努力，对不对？好，让自己能够生活在怎么样呢？好，生活在未然里面啊。好，这就是一个未来的事实，一个概念。我们各位可以看到啊，你现在所有的努力其实是为了未来可能成为某一个领域的专家。好，你可能现在辛苦的，人家在玩乐，对不对？你可能很努力的去补习，你可能在埋首在图书馆里面，对不对？好，你可能去学习某一个技能，对不对？好，你为的是什么？好，为的是希望，比如说以后出国留学，以后好能够考取证照，以后能够获得一个怎么样较好的职位，对不对？好，那我们各位可以看到，今天好，也许就告诉你这个动物不能杀，那个动物不能抓，对不对？好，那么如果你做了，可能会受到处罚。其实我们所有的努力都是为了什么？为了让地球再充满生机嘛，对不对 ？OK， 好，所以你有没有发觉，我们今天所有的动作没有一项是为过去，也不是为现在，都是在为未来，是不是？从这个角度，同学，好，你会发觉，好，改变未来比较容易，还是改变现在比较容易 ？OK， 好哈，好，那么呢，你如果只是要改变现在，你是为了现在而去改变现在，好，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会发觉，基本上它时间是什么？僵化的，事实是扭曲的，哈。好，比如说，好，那么你对一件已经不能挽回的事情，好，好，那你硬是要去挽回它，无论是情感的，可能是念书的，可能是工作的，对不对？你已经面对这个状态，不可能改变了。好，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各位可以看到呢，好，面对已发生的事情而不具有未来意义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你的改变基本上是非常困难的。好，比如说你一样工作，人家当好，你面对了裁员，可能因为某一些缘故，然后让你必须要离开那个工作，也可能你比如说在念书的过程里面，因为你翘课太严重了，对不对？哈，考试太糟糕了，对不对？哈，等等，老师已经决定要好当你了，对不对？你这种就像老师啊，无论怎么样，如果我一定好，你使用任何一个方法叫我写报告，怎么样都 OK， 好，那只要你不当我好都可以。那老师可能会回答你一句话，好，依照怎么样我们的评分标准，我实在很遗憾，没有办法让你怎么样啊，没有办法让你及格啊，对不对？好，好，这你就会发觉，好，它不具有未来意义，你只是想把现状好做一个改变而已嘛，对不对？好，但是我们各位同学，好，如果怎么样呢？对未来的世界大改造的话，好，那就可能会不一样了。好，为什么不一样呢？你时间是可以控制的，可以规划的，可以怎么样？可以设计的，可以呢，伸张自由意志的。好，我们同学，我最常碰到的情况就是怎么样呢？同学，好，过去就有同学告诉我，就是说，好，我练了以后才知道这不是我要练的科系，好，了解吗？这基本上都来自于两个原因啊，哈，大概我不是一个精确的研究，大概是从观察的里面，好，那么我们大概可以获得第一个就是什么？当你当时在考大学的时候，啊，你是受制于分数，不是受制于你的意，是不是受制于你的意愿？了解吗？我的分数就是这么高，对不对？好，然后呢，我填梦幻科系。好，那是 impossible， 对不对？好，对我来讲是不可能，对不对？那当然我不可能填很糟糕的科系，好，我一定是填在我弱点最容易出现的科系，对不对？好，这是第一个，好，你会面对的是一个现实嘛，对不对？第二个现实是什么？我根本搞不清楚这个科系在干嘛，了解吗？好，我曾经有碰到
碰到有同学就跟我讲，讲说我练了以后，好，我练了以后，好，那么才发觉说里面的课程规划根本不是我要的，跟我理解的他的那个科系的名称是怎么样是不一样的，了解吗？哈，好，在这种情况下，他说啊，我已经练了，而且好，然后在可能父母亲亲儿或者是其他的力量的催促之下，然后呢，他也没有重考，他就练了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到了三年级，你叫他改变，困不困难？困难啊，对不对？好，因为他如果转学的话，前面一年级、二年级有很多必修都不算啊，对不对？他可能会造成延毕啊，对不对？好，好，在这种情况下呢，我常常会给同学的一个建议就是怎样，你何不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去多修一些其他的课程。当然，你如果来得及的话，你就去选辅系嘛，对不对？好，辅系你如果挤压两年可以挤压得了，你就顺利的可以毕业，同时学得你要的那个专长嘛，哈。没有的话，学校有上千门的课，你都可以怎么样？你都可以选择你要的课嘛，对不对？再没有的话怎么办？你可以跨校选课嘛，对不对？啊，再没有怎么办？你还可以干嘛？啊，自己去补习嘛，对不对？学你要学的东西嘛，哈。好，再没有怎么办？同学，你再想想看，再没有怎么办？我就建议他，你就好研究所的时候就转掉，了解吗？哦，比如说你一个可能是学文学的人，然后呢，他觉得他到最后发觉他的兴趣是在行管，对不对？好，或者是财经或者是什么，对不对？好，然后呢，他可以补习班补习，他可以学校选修那一些课，对不对？做好准备以后去考那个研究所嘛，对不对？在研究所的时候，他就转变了什么？他就转变了他的专长嘛，对不对？好，所以你会发觉，好，那么呢，这种情况下是不是他可以时间是可以控制的，可以规划的，可以设计的，可以伸张自由意志的？有没有发觉？对不对？好，那会让你的未来怎么样？好，可以让你的未来，好，你会发觉更符合你的期待嘛，对不对？我曾经也碰到有一位，好，那么有一位，然后某一所大学的一个同学，他就告诉我说，其实坦白讲，他练那些东西，他练的那个科系真的不是他喜欢的，他觉得练那些对他来讲是一种痛苦，你知道吗？我说，那你喜欢干嘛？他喜欢搞餐饮，然后很喜欢去做披萨，了解吗？好，然后呢，他说，老师，我告诉你，我有一个点子，你知道吗？好，我不需要做那个披萨。还要去跟人家租一个大场地，哈，了解吗？哈，好，然后呢，那然后雇了一大堆骑摩托车，然后哦，也许在座有同学啊，就坐那个披萨哈的那个骑摩托车，什么30分送到你的地方，没有的话就花100块啊什么哈。结果呢，在那边飙来飙去，如果不小心发生车祸怎么办？对不对？他说他想了一个办法，好，就是怎样呢？我到某一些人聚集的地方，好，我直接做什么？好，我直接去做怎么样呢？做披萨来卖，了解吗？那也许你中午你就可以来怎么样？好，来跟我买，晚上你可以来跟我买，对不对？好，那你事先也可以电话预约，然后我做最新鲜的、最棒的，好，就给你，了解吗？我说很好啊，那你就首先第一个你就要怎么样了解呢？你就要去学那个技术嘛，对不对？哦，你可能好，那么平常我比较不会鼓励一二年级的同学，因为功课压力大，去做很多其他的功补的事情，除非是经济因素啦，哈。三四年级你可以朝你要发展的事业，可以去到那个领域去做怎么样？去做实习、做学习嘛，对不对？好，这是一个产学合作的一个观念。然后呢，你了解哪一些市场，有哪一些是聚集的地方，哪一些人是愿意可以买你的披萨的地方？那他买一个披萨是要跟同事的office 里面的同事去分享呢，还是他自己一个人吃？哦，那就不一样哦，做小的跟做大的就不一样哦，对不对？那你要考虑到时间的问题啊，因为中午的休息时间可能只有一个小时啊，对不对？你又能够卖多少？那你要怎么样准备材料？准备在很快的时间里面可以提供给你的消费者，对不对？他说对啊，那我还要学很多。我说对啊，所以你自己的科技弄好，然后同时你还可以学怎么样第二个技能嘛，懂了吗？好，这个就是怎么样，这就是对未来世界的大改造的这个意义嘛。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同学有没有发觉改变未来是不是比改变现在容易多了？是不是这个样子？
对不对 ？OK， 好，好，了解了这个样子以后，你会发觉未来跟我们的生活是什么？好，跟我们的生活是息息相关的。好，我们各位同学呢，好，那么你会发觉过去是既定不可更改的，未来是无限可能的。好，那么你会发觉今天如果你很不高兴。好，你觉得你练的科系是你不喜欢的，好，比如说你做的工作是你不喜欢的，好，那么你觉得你今天的生活是你不喜欢的，好，我们各位同学，这也只能够说，好，是怎么样呢？因为你对过去的事物处理失当所造成的结果，也就是你过去在处理事情的时候，好，说怎么样呢？因为错了，好，所以造成了你今天的结果，了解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一个怎么样呢？一个企业，好，一天到晚都在处理危机，我们说这个企业呢，好是一个是什么样？是一个危机企业，了解吗？好，如果一个政府一天到晚都在处理危机，我们说它是一个危机政府 ，government by crisis。了解吗？好，为什么？因为他没有未来，他没有未来观啊，对不对？他没有去注意未来啊。好，所以到了今天，他过去好，他没有注意未来，所以今天才会处理一大堆问题，解决不了嘛，对不对？但他如果注意未来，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啊，对不对？所以每一个政府里面都有一个什么？好，比如说有经建会，现在名称有点改了，叫做国家发展部还是什么嘛，对不对 ？OK， 好，这一些基本上都是一个什么？都是在思考未来的机构，了解吗？好，思考未来的一个部门，是不是？一个企业它也一样，它有一些研啊，那么对于策略的一个研发部门，它可能是直接归属于CEO， 直接归属于总经理或董事长的，对不对 ？OK， 好，那所以好，如果你那样做，你就不会怎么样，一天到晚在处理危机嘛。如果你今天有一大堆的危机，好，就是来自于你过去好在处理事情好失当所造成的结果哦。所以今天好，我们就可以看到未来的十年，看到未来20年啊，甚至于更长远的好未来呢。好，那么小到好从事未来学的研究，你会发觉小到可以做什么个人的生涯发展使用，了解吗？好，那么呢，好，甚至于可以怎么样，大到企业，好，那么建构它的未来的蓝图，对不对？好，然后呢，好，大到国家可以怎么样呢？可以啊，建构国家的未来的一个愿景哦。所以我常常都很在意的，只要是有任何的竞选活动，我都在意说，好，那个出来竞选的人会不会告诉我们，好，那么未来的愿景到底是如何？也就是他要带给我们，好，走到哪一个未来去？当他知道。他要带我们到哪一个未来的时候，那我如果是一个企业家，我就知道我应该在那个愿景里面的哪一块是我努力的，了解吗？好，那么如果没有的话，我就不知道如何可以怎么样跟国家的资源结合在一起，让我的企业可以发展起来嘛，对不对 ？OK， 好，所以呢，有未来学家讲。好，未来的5年到20年是我们即将经验的世界，现在正由决策正在建构中。这个题目，请大家特别注意哦，这一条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好，你会发觉，好，就今天，比如说我们的捷运怎么建？好，20年后你会发觉整个都市就改变掉了，了解吗？为什么？因为它会形成一个好，就像我们今天看到的多核心的一个都市的一个规划嘛，对不对？好，那么所以我们的今天的所有的作为都会变成是什么？我们未来的生活，无论个人也好，哦，或者是一个企业也好，或者是一个国家也好，哦 ，OK， 好，当我们谈了这么多以后，同学没有发觉未来跟我们的关系怎么样，相不相像？这个关系紧密不紧？紧密不紧密？非常的紧密嘛，对不对？所以同学，你如果说现在如果你还不在意未来的话，你会发觉你就是未来的什么危机的个人，你知道吗？就 person by crisis， 对不对？你一天到晚处理危机，然后你如果去想到，好，我上一堂课就跟大家提到过，上上堂课跟大家提到过，你可以活到怎么样？
你可以活到120岁，对不对？然后60岁、65岁退休，你还要活55年，还要活半个世纪以上，你会发觉你就会苟延残喘了，对不对？压力就会很大了，对不对？好，然后你会不会是面对的一个怎么样不良老年的一种形态啊？哈，这就变成是值得我们注意的一个问题了，对不对？好，我们各位同学呢，好，那么呢，好，透过这个方式，我们紧接着，好，我们就要来探讨未来它到底像什么。好，未来到底像什么？这个呢，我们要同学呢去回应这个问题哦。好，那么这是一个什么样呢？美国世界未来学会，好，他所出的一个题目了哈。好，那么同学注意哦，好，这个部分会在未来非常非常重要哦。OK， 好，那是一种一个未来的想象哈。那各位可以看到，这里有4张图哈，我想办法抓了这4张图下来。第一个呢，好。左上角那个呢是什么？好，是叫做云霄飞车，了解吗？哈，好，那个就叫做云霄飞车。好，那么呢，你会发觉你搭云霄飞车是怎么样？是会有一些惊恐，对不对？但是云霄飞车安不安全？云霄飞车基本上是安全的，了解吗？好，因为它把你扣好了，对不对？好，然后纵然它360度在那边大转弯，在那边转来转去，基本上好，那么是安全的。你到最后还是回到终点站，因为他还是要再下一批人嘛，对不对？好，那么呢，我们各位同学呢，好，如果万一你说老师有啊，有人吊挂在上面啊，那叫做意外，不是必然，了解吗？哈，所以基本上好，我们可以看到云霄飞车告诉我们的意义是固定的方向是安全的，是不能动的，了解吗？好，我们要到哪一个地方去是不可改变的。OK， 如果要用一个方式来讲，就是基本上有一点是命定的意思，了解吗？是不可改变的。OK， 好，第二个呢，我们可以说往下看看这个就是什么河川。好，河川呢就是方向是一个固定的哈，好，方向是既定的。这个中间可能会有一些惊险，比如说有暗滩啊，可能会有一些暗流啦、啊，哈，好，然后呢，你可能可以做好那么些许的改变哈，但是它弧度是有限的，好，那么这个部分呢，同学也许比较不好了解的，好，那么说，那什么叫做像河川呢？就好像就同学来讲说，好，那你就是说我就是学文学的，我可能是走文学这一条路，我怎么样去想的就是什么翻译、写文章等等，或做编辑等等这些事情，我再多不能做了，我可能我没有办法去涉及到商管，了解吗？为什么？因为它可能需要有微积分，它可能需要有管很深的管理的知识，我也不可能去做一些理工的东西，因为那对我来讲，我从来做梦都梦不到它，对不对？好，这个就是一种什么？这就是一种所谓的河川。理工学院的同学可能会想说，我就是学理工出身的，教学商管是不可能的，写做文学呢，那更不用说，那叫我去做歌星呢，好，那也更不用讲，叫我做演员呢，好，我也从来梦不到，了解吗？哈，为什么？我就是一天到晚就跟实验室在一起的，我就做实验，我就是做这一些好那么物质的设计，对不对？OK， 这个就是一种好河川的概念哦。OK， 当然我这里面可能会好同样的领域里面，我可能会做一些微幅的调整，但是呢，怎么样？但是不能做大的改变哦。好，那么呢，好，我们再看好右上角这个部分。好，那么这个是什么？这是俄罗斯轮盘。了解吗？俄罗斯轮盘就是告诉我们一点是，我完全不可控制的，我甩子丢下去以后，咚咚咚咚咚咚咚就蛇大乱跑，好，跑到好，我反正我押宝押六，可能跑出来是变成七，对不对？了解吗？这是我完全不可控制的。换一句话说，告诉我们是怎么样，我们的未来是完全没有办法由我们自己决定的，可能环境。好，会告诉，会让我们怎么样漂泊，这个到处漂泊，了解？那到处漂泊 ，OK 哈。然后呢，我们可能会被环境所改变、所宰制，了解吗？这个就是一种所谓的怎么样呢？好，轮盘右下角呢，这个就叫什么呢？这就大海哦，好，大海。所以右上角那个叫做完全不可控制，右下角这个是什么呢？是大海。方向是未定的，可以自由规划的，也可以怎么样随时改变或者修改的。OK， 好，什么叫大海？大海就是怎么样呢？好，就是，
你大概可以想象得到，就是你自己设定目标，了解吗？好，我设定可能我以后要成为一个企业家 ，OK？ 那企业，我成为一个企业家，我需要资金，我需要工作伙伴，我需要专业知识，好等等这些，我可能要去做学习，对不对？好，那我可能毕业以后做了一些事情，好，做了一些工作，做了一些企划，对不对？好，做一些助理的工作，好，可是呢，我做一个工程师，可是呢，我转行了，可能我工程师转到去开公司去了，对不对？好，那我可能从助理的身份转变成怎么样？哦，做一个什么公关的经理，做财务的经理，我可能就会转变了，对不对？好，那目标。好，是你自己定的，然后呢，你自己呢可以去做一些准备。好，那未来呢，你有可能会碰到什么？好，你可能碰到风和日丽，但是未来你有可能出现什么？未来你有可能碰到台风，好，尤其在海上，你有可能会碰到海啸，你有可能碰到海盗，对不对？当然，在这种情况下，你事先要先自己做好准备，比如说你要准备粮食，你要准备水，你要准备什么雨衣？好，当然好，别忘了，你可能要准备一支猎枪吧，对不对？因为你碰到海盗的时候怎么办？对不对？是吧？哈，你可能要碰到御寒的衣服，对不对？因为你不知道后面的变化会是什么样子，对不对 ？OK， 好，那么呢，这个就是一个什么？这个就是一种像海洋的概念，你的人生像海洋的概念。好，我们同学，谁愿意做一下分享？好，那么呢？你认为未来像什么？好，谁愿意做分享？有没有谁？有没有谁愿意做分享？好，可以单选，可以怎么样？你觉得未来可以单选，也可以互选。那互选的话，你怎么样去组合它？都可以，有没有？同学有没有谁愿意分享？有没有？没有吗？好吧，好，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找同学来做分享。你觉得像什么？你觉得又下方像海洋啊，对不对？为什么？你为什么觉得像海洋？自由啊。嗯，可以自由的遨游，对不对？嗯，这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想法，对不对？有没有同学呢？好，愿意发言的有没有？应该也是海洋。为什么？为什么像海洋？刚才博涵是跟我们讲说，哎呀，自由自在嘛，哈。OK， 你的感觉？未来是很难预料，但是可能现在喜欢这个东西，然后之后就是想要转换另外一个跑道，就是想要换。嗯嗯，好，现就是说未来很难预料嘛，哈，好，现在可能现在喜欢这个东西，未来呢可能是喜欢别的东西，对不对？可能换一句话说，好，那么呢，好，英文系的同学给我们的概念就是说，好，你会随时去转换你的跑道，所以选择是海洋哦。好，那其实他中间又加了一件，好，他说未来不可逆料，因为未来的变化不可逆料。其实那个像什么？那个有一点像轮盘，不是吗？对不对？我们各位同学呢？好，虽然我刚才讲说学理工的为什么不能做文学，学文学的为什么不能做理工的工作，也是可以做理工的工作，虽然这不是很大多数，对不对？好，那么呢基本上还是会有，可是大部分的人都会在自己比较熟悉的领域里面去做发展嘛，对不对？是吧？好，好，他要跨产业，有的时候他要经过很深的、很多的缜密的思考，他才敢去跨产业嘛。我们的企业不也是一样吗？他如果要跨产业去经营，也可能会出现这样一个情况。所以，好，我们呢，好，在所有的选择里面，我们各位同学常常不是一个选择，不是单选题。它是互选啊，这里面呢，好，那美国世界未来学会跟我们分享的就是说，它并不是哈，并不是只有一个答案，它其实是一个组合的答案，但是它给的一个，它只是给建议，它不是一定的答案啊。他认为人生基本上就好像刚才两位同学所提到的，真的就像海洋，你是可以规，你可以设定自己的愿景，设定自己的目标，可以做规划的，中间随时可以改变的，对不对？这都是 OK 的。好，但是人不是完全可以，好，所有的事情不是完全在你掌控中的，对不对？所以有一点像什么？有一点像
罗盘，了解吗？人有的时候会因为你的经验的惯性的限制，或者是你知识领域的限制，所以它可能不是像在海洋一样真的可以遨游的，了解吗？你可能不是遨游的范围，还是会有一个限度的，对不对？所以呢，也有具备有什么？具备有核酸的性质。同学，到这个地方唯独就有一样东西啊，没有讲到，那个就叫做什么？那叫做云霄飞车，了解吗？所以呢，云霄飞车基本上那种所谓的固定的、命定的、不会改变的，那么这样的一个观念在未来学里面基本上是比较不会受到怎么样受到讨论的，了解吗？为什么？因为他认为未来是会改变的，可能你可能会被迫改变，你有可能会主动改变。什么叫做被迫改变？被老板 fire 掉就是被迫改变，对不对？可能因为我们政策的关系，因为产业结构的关系，那么呢，我们的产业可能，我们的公司可能不再适存，这个就是一个被迫改变，了解吗？我们同学有没有发觉？就是怎么样呢？那么我们随着我们的科技发展，我们的传产，当靠相当大人力的这样的一些船有部分的一些船厂公司，我们可以看到它就受到了很大的压力，它必须要产业外移，对不对？但是呢，靠创意创新的，甚至一些高科技产业的，这一些呢，随着环境的演变，会获得了更多资金的投入嘛，对不对？这个就是被吸纳进来，随时可能会有一些改变，可能会有一些意外，但是基本上主动权还是在怎么样，在你的控制之中哦。好，我们各位同学呢，那么呢，再过来我们来看一看哦，未来呢会有哪一些种类哦？第一种呢，我们说未来是什么？我们说未来它是一种必然的未来。不过我们同学必然的未来基本上不是未来学所强调的。必然的未来是什么？每一年都会周而复始的。到底有哪一些？我想就不用让大家多猜了。每一年周而复始，你第一个回答一定是什么啊？春夏秋冬，每一年都会周而复始。有同学跟我讲说是死亡，了解吗？我说那每一年死一次也很奇怪的一件事情，了解吗？那个不是周而复始。OK， 好，台湾有什么？台湾有什么一个必然的未来？同学有没有想过？台湾有什么必然的未来？我给各位一个思考。必然的未来基本上都跟自然环境会比较有关系。你也许你会告诉我，就是怎么样呢？这个一些节日，了解吗？但是节日会变的，了解吗？以前妇女节，跟儿童节分开，又合在一起变成妇幼节，对不对？是吧？那呢？以前教师节有休假，在这种情况下，你会发觉台湾有什么必然的未来？在自然环境里面，有没有谁愿意回答我们这个问题？有没有？台湾每一年都会发生的，除了春夏秋冬以外，很好哈，台风哈，台风是必然的未来。好，还有是什么呢？地震也是必然的未来，对不对？好，我们各位同学呢，那么第二个就叫做什么？豁然的未来，豁然的竞争史的未来，竞争第二个竞争史的未来，竞争史未来几乎是不会改变的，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各位同学。你会发觉你现在大二，明年一定是大三，大三明年一定是大四，对不对？这基本上都不太会改变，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看得到的，了解吗？这些几乎是具备有什么现在的概念，了解吗？非常接近现在的。第三个就是什么？豁然的未来，豁然的未来。当然中文的翻译有很多种啦，那我们这个地方采取的是一个豁然的未来。豁然的未来就是什么？你可能碰到的刚刚执行的一些政策，或者即将执行的一些政策，那就是一个豁然的未来。刚才不是提到说我们那个什么我们捷运的建构吗？对不对？它就有一个就是一种豁然的未来，会改变了我们的生活的行为的一个模式嘛，对不对？比如说高铁的出现，它也改变了我们一些经济行为，比如说，很多国内的航空公司，基本上，它是怎么样？它面临经营的困难，都是停掉的嘛。以前台南有航线啊，现在也没有了，对不对？
OK， 好，好，这豁然的未来，豁然未来就是即将执行的政策或者正在执行的政策，我们可以看到的未来的改变，这个就是豁然的未来。第四个未来是什么？第四个未来叫做可能的未来。可能未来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中长程的一种预测，了解吗？好，我们收集了很多资料，我们来看到人口的可能的未来的一个发展，对不对？环境的可能未来的一个破坏，对不对？国际关系，好，那么呢它的板块的移动，对不对？好，那么这一些就是一个豁然的未来，我们是借助资料好来探索未来，对不对？好，第五个，好，而我们怎么样呢？第五个呢，啊，就是一个渴望的未来啊，渴望的未来，渴望未来就是加上了你的价值，好，就是说我个人以后，比如说，我的经济价值很强烈，我就希望以后成为一个企业家，可能赚钱很多的人，我可能是理论价值很高，我就很希望以后成为一位学者，对不对？是吧？好，好，那我可能服务人家的社会价值很高，对不对？我以后可能会做一个 volunteer， 对不对？我想在志工方面去做发展。当然，人不会是一种价值，但是经常会有一种主价值跟几个副价值好组合起来的嘛，对不对？一个企业家也是一样啊，一个国家也是一样。好，那因此就规划出我个人渴望的未来如何，企业的未来蓝图如何，国家的未来愿景如何，对不对？这就是一种渴望的未来。好，我们各位同学呢，好，那么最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好，其实里面除了必然的未来以外，我们各位有没有发觉，未来学谈的就是四大未来。一个就是你所有的规划一定跟你竞争时的未来作为基础，对不对？你要考量到你的 near future， 你的进程的未来 near future， OK， 然后你再考虑到你的中长程的未来，再加入你的价值，形成了你的渴望的未来，了解吗？所以未来学强调的四个怎么样呢？好，四个重要的未来，好，也就是什么？好，也竞争时的未来，豁然的未来，好，可能的未来，渴望的未来，最后形成的就是一个渴望的未来。好，无论对个人、对企业、对组织、对国家，好，那么它就变成了他想要实现的图像。透过这个图像，他就可以怎么样？他就可以做了很多的设计、目标、策略、计划、方法的设计，而去实现那个未来，对不对？所以未来在生活上跟我们的关系密不密切？非常密切，对不对？好，我们各位同学呢？好，那么我们这一段就谈到这个地方。